我终于来到故宫了。绕不开解不开北京的缘儿，一阵情一阵故宫的天儿。这位爷那位爷全瞅我了，图的是面儿。猜我在哪里？哎呀，背景已经露出来了。Hello， 没错，我现在在横店。终于来到了真的故宫，我真的是第一次来，但是我不需要导游，我都知道哪是哪，我真的很熟，我都知道我想看什么地方，然后在哪。走吧，我们一起参观一下。哇，很壮观啊！来看，来到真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我们到太和殿了，哈哈。我都知道怎么走啊！嘿嘿。嘿。哦，我们现在到了御花园了，哇，真大呀，好美啊！有水吗？救火的吧？回头，哎，就站那个光里特别好看，转个扇子给大家，新买的那个扇子展示一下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搞错了，再来。莫愁。好吃吗？北京特色。奶皮子酸奶。第一口咬了个筋，味道还不错。今天是在北京当游客的一天。对了。走。大家早上好，这一次是我第一次来到咱们的九寨沟，然后准备出去看一看，出去逛一逛。花海，走，带我们去参观一下。猜我现在在哪？我现在已经在九寨沟的最高点原始森林啦。然后我打算徒步一路走下去，然后一路参观下来。哇，空气超级好。海拔3000也还好啊。哎，我站这儿给你拍个照。哇，这里的光都不一样哦。这光把我眼睛弄小了。你这确定是光的问题吗？年纪大了，有点近视了，现在都。好了，我现在在九寨沟，接下来我们要去五花海。刚才我听那个导游他们说有太阳的时候会更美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太阳的时候已经是超级无敌美了。再带大家看一眼，看得到吗？哦，其实里面有很多鱼的。怎么样？是不是超级好看？看到这么清澈的水，你想干什么？真美，着迷沉醉。
现在我们要去，当时《西游记》拍摄的地方啦。哎，是你拍到这里。经过了好几个小时的奔波，我们终于到了这个《西游记》的拍摄地珍珠滩。下一站呢，就是吃点东西吧。